当这种蔓延可达几公里的水线出现在河流入湖口时，春天就要到了。在风雨阳光的助力下，流动的淡水正悄悄瓦解着这巨大的冰盖。一道道水线开始交织缠绕，冰河世界也将分崩离析。在长达一个月的时间里，青海湖的冰层将以参差不齐的速度融化，有些瞬间可遇而不可求。千变万化的冰面将这场延绵不绝的开湖大戏演绎到极致。